想到你。希尔斯的绰号是街头的纽约之王，他并非一个平凡的纽约市民。希尔斯是一个富有的船长，他在西印度贸易中积累了不少资产，又在法国印第安战争中带领一条武装私掠船发了一笔横财。11月19日，希尔斯在康涅狄格组织了一支将近100人的骑兵队，绑架了塞缪尔·希伯里牧师，再将他的这个清英派战利品拖到纽黑文游街示众前，还恐吓了希伯里牧师的家人。虽然希伯里牧师身陷囹圄，他却拒绝承认自己就是那个因为一系列文章招致汉密尔顿著名的反驳的威彻斯特农夫本人。希尔斯的小军队于是向南进发，闪电般袭击了李文顿在曼哈顿的印刷所，打算让这个反动堡垒彻底关门。事后，汉密尔顿给约翰·杰伊写了一封信，用很大篇幅表达了对这种暴行的不满。或许是受到了休·诺克斯的邀请，汉密尔顿很可能是从纽约给千里之外圣克洛伊岛的皇家河属美洲公报投了一组匿名稿件，这些至今才被发现的文章填补了汉密尔顿早期文集的空白，同时也让人们有机会一窥汉密尔顿在独立战争时期的生活。在一篇有关李文顿的报道中，这位匿名的记者写道，上周的纽约公报的内容使得他的出版人李文顿先生在11月23日那天出乎人们意料地被75名手持装有刺刀的明火枪的康涅狄格轻骑包围了。他们在中午12点到下午1点之间闯进了李文顿先生的报社，彻底摧毁了所有的字模，使得李文顿先生的报社陷入了完全瘫痪的局面，使得他在50多岁的时候所取得的一切成就顷刻间化为了泡影。惊讶的市民在一旁围观，然而却没有人站出来为这位正在遭受迫害的先生提供哪怕一点点的帮助。纽约公报的出版将会因此而终止，直到美国重新建立一个能够控制局面的政府。尽管这篇报道的作者并没有署名，但是除了汉密尔顿外，还有谁能在纽约向圣克洛伊岛的报纸投稿呢？根据赫拉克勒斯·玛丽甘的回忆，在当时的所有旁观者中，只有一个人鼓起勇气为李文顿辩护，这个人就是汉密尔顿。当李文顿的报社遇到一群武装分子袭击的时候，汉密尔顿先生愤怒地谴责我们这些康涅狄格邻居侵犯了大家的权利，尽管这家出版社被认为是站在清英派一边的。他一个人冲到了事发现场，呼吁旁观的群众站出来跟他一起阻止那些闯入者掠走纽约公报的签字模。就像暴徒们袭击迈尔斯·库珀时一样，发生在李文顿家的事情在汉密尔顿脑海中留下了难以磨灭的印象。对群众性暴动的恐惧使得他在法国大革命爆发时有了非常强烈的反应。
在希尔斯的手下掠夺里文顿的报社后的几天，汉密尔顿给约翰·杰伊写了一封信，告诉杰伊，在他看来，里文顿的报社是危险而有害的，而里文顿本人也不是什么好东西。然而另一方面，他却认为自己有义务谴责那些无法无天的暴行。在目前发生的这些骚乱中，群众的情绪正在逐渐向令人担忧的方向发展，很可能走向可怕的极端。群众的这种激情确实有利于打倒暴君和压迫，然而另一方面，缺乏足够理性和治实的引导，群众的激情就会滑向彻底蔑视一切权威的深渊。目前在知识界已经很少有人能够保持理性了，更不用说那些毫无思想的普通大众。当人心不古之时，普通民众会变得轻率，而乐于享受无政府的混乱。显然，这个内心充满矛盾的21岁的年轻人，一方面向往革命，另一方面却也担心混乱成为社会的常态，尤其是惧怕那些没有什么文化的普通大众的激情会让社会秩序荡然无存。可以说，汉密尔顿的身上并没有洋溢着忠诚的革命热情，他清楚地知道，自由越大，秩序越弱。辩证地来看，过度的自由最终会导致失去自由。汉密尔顿一生的任务就是要尽力解决这一矛盾，以平衡自由与秩序的关系。报社事件的最终结局很值得一提，詹姆斯·里文顿仅仅暂时因此事而停业，后来他又以国王御前出版人的身份于战时在英国军队占领的纽约恢复了他的生意。表面现象总是很容易迷惑人的，尽管在公开场合，里文顿在他控制的皇家公报上连篇累牍地抨击爱国者，但在暗地里，他却秘密地将英国海军的情报焚在书的封面下面，交给爱国者的间谍，以转交给华盛顿将军。他理应获得人们的褒奖。当里文顿由于自己的言论而被迫闭嘴的时候，汉密尔顿却为自己因此无处发表文章而焦躁不安。对于这个野心勃勃，同时又可以娴熟驾驭文字的年轻人来说，发表文章抨击英国当局是一举成名的最佳捷径。1776年1月初，一位在2年前来到费城的名叫托马斯·潘恩的自学成才的英国移民，通过匿名出版一本常识宣传册，为汉密尔顿树立了仿效的目标。这位从前的妇女内衣制造商和税官撰写的号召北美人民独立的宣传册唤起了大家的共鸣，到年底的时候竟然卖出了12万本。现在汉密尔顿转而投向了由坚定效忠革命的约翰霍尔特控制的共和派报纸《纽约杂志》，他或许通过威廉·利文斯顿会晤了霍尔特这位《纽约杂志》的发起人之一。1774年，霍尔特去掉了报头的皇家标志，并代之以本杰明·富兰克林在20年前为他那著名的阿尔巴尼联盟计划所设计的标志，一条被斩为数段的铜斑蛇和一句激动人心的口号：联盟或是死亡。富兰克林的原话是：团结或者死亡。罗伯特·特鲁普回忆说，汉密尔顿在国王学院念书的时候发表了很多篇文章，其中相当大的一部分是发表在约翰·霍尔特这个热情的爱国者在纽约主编的那份报纸上。此时的汉密尔顿并没有放弃诗歌创作，他时常会创作一些即兴诗和讽刺性的段子，
并且给了特鲁普整整一捆这样的诗歌。不过这捆稿子后来在独立战争期间散失了。有趣的是，后人在编辑汉密尔顿文集的时候，重印了他在亲英派的李文顿控制的报纸上所发表的文章，却略掉了他在霍尔特那边写的东西。和汉密尔顿生活在同一时代的人都知道，汉密尔顿就是纽约杂志的那些笔锋犀利的社论背后的匿名作者。我希望汉密尔顿先生能够一直忙着写文章。约翰·杰伊在1775年12月5日写给亚历山大·麦克道尔的信中写道，我已经有三个月没有收到霍尔特先生主持的报纸了，因此也不晓得汉密尔顿在这三个月里又取得了哪些成绩。实际上，这段时间里，汉密尔顿为纽约杂志做出了巨大的贡献。从1775年11月9日到1776年2月8日，一篇题为《观察家》的文章在纽约杂志整整连载了14期。这或许是霍尔特在独立战争爆发前刊登的最长也是最重要的一组文章。在这14期文章中，汉密尔顿概括了他的那些伯农夫文章的中心思想，即北美殖民地仅对国王而非议会效忠。尽管汉密尔顿后来收回了一些过于激进的观点，比方说反对维持常备军，同时也对他恶毒嘲笑王室、教会、僧侣而表示忏悔，这些文章仍然可以说是汉密尔顿写的最棒的文章。在《观察家》一文中，汉密尔顿留下了很多可以证明自己是此文作者的线索。在1769年写给他的好朋友爱德华·史蒂文斯的信中，他哀叹自己是一个卑贱的小职员，而他现在警告自己的同志，卑贱的逆来顺受会让大家从自由人降格为奴隶。他眼中的卓越领袖就应该像他自己的格言中所写的那样，坚定而果断。在汉密尔顿看来，在公共事务中，没有什么能够比过分的谨慎、犹豫不决和拖沓迟缓还要糟糕的了。此时他又几乎是逐字逐句地重述自己在伯农夫文中的老调，宣称英国的那些大臣已经走得太远，早已声名狼藉，身处绝境，无法回头，他们的荣誉、信誉、官位乃至他们的生命都取决于他们现在所做的一切是否能够成功。和其他许多多产的作家一样，汉密尔顿有时会在无意中再次说出自己曾经说过的话。观察家系列文章说明，汉密尔顿是一个匿名的革命者。起初，他在文章中大段描写了对革命成功后光明未来的憧憬，这无疑是激进的煽动文章惯用的套路。他热情地赞美美国革命，乐观地预言在战争之后，这片土地将成为伟大、繁荣、强大的国度，而这一切都是我们在卑躬屈膝的屈服于强力之下时所不能获得的。不过，这种乐观的预言依然在人性的弱点下被蒙上了一层阴影。汉密尔顿一方面赞美他的同胞，另一方面却也禁不住坦率地表达了他的忧虑。不得不承认，我们中的许多同胞的行为是对人性的极大讽刺。在这些人身上，我们所看到是一个融合了矛盾、谎言、怯懦、自私和虚伪的混合体。汉密尔顿同时还对献身精神着了迷。他对殖民地人民说道，他们应当发誓，要么带着尊严活着，要么光荣地战死。这种想法让汉密尔顿异常着迷。他在《观察家》系列中的一篇文章的结尾引用了《伊利亚特》中的一句话，若是有人被死和命运俘获，那就让他死吧，
为保卫故土捐躯，他死得光荣。汉密尔顿仅仅用了一个星期就匆忙完成了观察家系列文章，这一速度非常惊人。要知道他此时还是一个大学生，仍然执着地每天早上起来参加在圣保罗教堂公墓的例行训练。汉密尔顿的精力并没有全部用在撰写政论文章上，这位在校大学生开始了初步的法律学习，每天都流连忘返于国王学院引以为傲的法律图书馆里，每天与威廉·布莱克斯通爵士和爱德华·库克爵士的作品作伴。就像他后来所说的那样，通过艰苦的努力，他有资格取得学士学位，而这段学习为他未来从事法律职业打下了基础。汉密尔顿或许在国王学院仅仅待了两年的时间，由于革命爆发的原因，他应当从来没有正式的从国王学院毕业。由于国王学院与迈尔斯·库珀的特殊关系，1776年4月6日，爱国者的军队接管了国王学院，将它变成了一所战时医院。干死共产党！